俄罗斯卫星通讯社1月20日报道，俄罗斯联邦武装力量工程兵管理处处长谢尔盖·维坚斯基19日表示，俄罗斯联邦工程兵部队每年都会排除至少25万个卫国战争以来遗留在境内的爆炸危险物。维坚斯基在莫斯科之声广播电台节目中指出，我们每年都会在境内各地找到13万至25万个爆炸危险物，而这只是卫国战争期间遗留爆炸物的数字。维坚斯基补充说，工兵时常也会找到1918至1922国内战争时期，甚至更早时期的地雷。维坚斯基透露，2018年工程兵部队在境内排查了6.5万公顷卫国战争时期的战场，但他没有指出排除了多少枚爆炸物。维坚斯基此外还指出，工程兵部队2018年在车臣和印古什地区排查了1900公顷区域，排除了3万枚爆炸危险物。印尼巽他海峡桑加 ST2AIT 22日晚间的火山活动引发海啸，造成严重灾情。当局一度将海啸误判为异常潮汐，没能发出海啸预警。专家表示，地震引发的海啸，海水会快速后退，但火山海啸不会，因此建立预警系统更重要，是救命的关键。印尼海啸发生的原因，印尼的喀拉喀托之子火山 Anak Krakatoa 一直非常活跃，近3年该火山活动加剧，今年10月甚至有观光船差点被它的熔岩火球击中。而22日晚间当地时间9点，火山再次喷发，约半小时后就发生海啸。喀拉喀托之子火山位于火山密布的太平洋火环带，约90年前才从海底冒出，而他的母亲则是1883年曾造成超过3万人死亡的喀拉喀托火山 Krakatoa。 卫星传回的图像显示，22日晚间火山爆期间，火山朝西南偏西侧崩塌，这使数百万吨的岩石碎片落入海中，并朝各个方向推出波浪。致力于火山研究的英国利兹大学教授安迪·霍珀 Andy Hopper 表示，海啸前后的卫星图像有明显差异。他说，除了火山口增大，火山西侧一片黑色，显示阴影中有陡峭的坡度，这可能是坍塌及造成海岸线变化的原因。他也解释，海啸发生的原因，除非到现场调查，否则无法完全确定。不过现在去现场太危险，若火山再次崩塌，可能会再引发海啸。火山海啸发生前没征兆。常年研究海啸，任职于台湾中央大学水文与海洋科学系副教授吴作任表示，陆地上的火山喷发，因为没有扰动水体，通常不会直接造成海啸。但他向 BBC 中文解释，这次印尼发生的海啸是火山喷发过程造成火山边壁崩落，进而引发山崩型海啸，或称火山口塌陷所造成的海啸。这并不常见。人们熟悉的海啸通常是为地震所致，这种海啸发生前水体会出现变化，或是迅速退离海岸，又或是水位微微上升。但火山引发地海啸则不会有任何征兆。台湾文化大学大气科学系主任曾弘洋表示，火山海啸影响范围小，威力强大，但可以提前预警。他说，只要确定哪些火山会造成威胁，并在火山附近放置观测器，侦测海水压力变化，就能提前预警，争取逃命时间。吴作任则补充，现今海啸侦测及预警系统一般透过海底电缆及海上浮标监测，但火山海啸到达沿岸
通常只要10到20分钟，反应时间往往不到15分钟。不像地震所引起的大规模海啸，允许更多撤离时间。他说，若震源在远洋，甚至几个小时前就能发出海啸预警。印尼当局误判导致灾情惨重。事实上，22日晚间，印尼当局有侦测到海浪变化，但却误判为满月造成的潮汐。曾洪阳向 BBC 解释，这是火山爆发导致的水位变动，大概是1公尺米，与大潮的潮汐变化非常类似。但是他强调，若平均海啸高度为1公尺，受到地形影响，高度可以达到原本的2倍以上。像这次印尼海啸，依照房屋受损情况，至少达到2公尺，造成摧毁性伤害。印尼今年9月，苏拉威西岛才经历了地震和海啸重创，当时也是因为判断错误，取消海啸警告，造成严重伤亡。22日再次因为当局误判而造成严重灾情。事实上，2004年南亚海啸后，德美等国的组织就曾为印尼设计一套海啸预警系统，却因为缺少资金等原因，该系统一直处于不良工作状态，未能正常升级。而印尼也有在各地部署22套初期预警浮标系统，以侦测海啸。但是印尼官员曾向媒体坦诚，许多海水浮标系统遭到任意破坏，且缺乏维修经费，已不再发挥作用。曾洪阳说，若完成完整的海底火山资料，确定重点位置，现今的科技要设置预警系统，只是经费问题。他说，这必须看印尼政府是否愿意将经费大幅度投入海啸预警工作。台湾、香港遭火山海啸袭击的可能。台湾周围有许多海底火山，大部分位于东部外海。过去台湾也曾经发生过类似火山引起的海啸。吴作任说，像是1867年的基隆海啸，就可能是火山引发的山崩型海啸。另外，台湾的龟山岛也有可能会因为海底火山活动而引发海啸。吴作任强调，台湾北部外海虽然有很多海底火山，但规模都不大，因此火山引起大规模海啸的可能性较低。不过他提醒，海底火山附近有很多陡峭的海底地形，因为海底地形不稳定，就可能引发地震或火山震动，而诱发山崩，发生海啸。至于香港周围的火山，比起台湾，相对较少。吴作任分析，香港若受到海啸冲击，最大的可能性就是马尼拉海沟发生地震引发海啸。根据香港天文台资料显示，由于香港的地理位置，使大部分太平洋发生的海啸不会直达香港，因此香港受严重海啸影响的机会不大。新华社香港12月15日电，记者丁子毅，农历冬至将至，解放军驻港部队与香港青少年军总会15日共同举行慰问长者活动暨冬至送暖大行动，近50名官兵与30名香港青少年军携手来到香港偏远渔村大澳，为当地长者和居民送去冬日问候。这次慰问活动在佛教法可纪念中学举行，吸引了近200名长者参与。在短短数小时中，官兵和小朋友们协助长者制作小手工，并为长者们带来了拳术表演、军乐表演、枪械团体操及文艺演出等一系列精彩丰富的节目，让一众长者进展欢颜。驻港部队海陆空3军女兵仪仗队带来的枪械团体操表演，将活动气氛推向高潮，赢得长者们的阵阵掌声。参演队员之一，
驻港部队某合成旅班长张宇威表示，6名女兵为这次表演准备了1个多月，每日练习就是为了给老人们送去欢笑，表达对香港同胞的一份关爱。在活动尾声，驻港部队和香港青少年军总会还为长者们送上了心意礼物包和暖心问候。不少长者表示感谢官兵和孩子们带来的关心和祝福。香港市民徐德友说，解放军十分亲切友好，像自己的家人一样，带来的演出也很精彩。